我想问一下，如果说梨子不削皮，它也能够起到？不能起到。我说一个概念，食物的皮和肉，它是一对阴阳，所以大家都认为梨子是凉性的，梨子是凉性的。对的，梨肉是凉性的，并且非常的寒凉。所以呢，你要是多吃梨，你真的要拉肚子。可是呢，梨皮它就可以呢弥补梨肉这个缺陷。你吃了梨皮呢，就不会拉肚子。梨皮也是治风热咳嗽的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如果你吃梨的时候，你想用它来止咳嗽，你要是把皮去了，一点效果没有；但是你要是把肉去了，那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哦，是吗？那所以说，如果痰多的人只吃梨皮的话，它是可以止咳的吗？我这样说，这样说是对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哦、但是要风热咳嗽，风热咳嗽什么症状？黄痰。对，答对。